来吧，进吾皇的队伍吧。这个人当队长，总感觉他招不着队员。但是原始种族、魔族和人族就不行。你妈的，这叫缺二。队伍里总共五个人，你是一个队长，然后你他妈喊缺二，我他妈以为我加进来缺一，结果加进来缺三。这回真的缺二了啊！这还来了个大哥，来了个青花瓷，杀神器型，我喜欢三星神器，有点难度，能灭队的那种。带只吸血鬼，不知道会不会没有牌面。哎呦我操，不要凌波呀！哥我够用啊，放心。这拔钻灵士给任务号一发，这谁看谁不迷糊啊，大哥啊，对不对？一点毛病挑不来。你飞了吗？操，多多少少有点瞧不起我啊。飞了啊，全满啊。操，这号没个150无级别武器让人欺负啊，队都进不去啊。这还能挑出来毛病？你他妈现在是没加我啊，等会儿加我进队的输出让你们全都哭出声来啊，让你们都后悔跟我玩一个等级啊。咱们得找高难度的任务才能装逼啊。好啊，咱们用硬件征服了他啊。看我啊，飞机够用不啊？起开了，我要装逼了。棒，6000啊，棒，4000，棒，4000，棒，4000，没一个没干死啊，怪血有点高。这个小子这回合攻击也高啊，他他妈加了30%的攻击，我操，群推3000。百爆啊，嗯，他他妈不爆4000啊，还好有一个3000，要不然很尴尬。100%控，你这误爆好像有点厉害啊。17啊，太久啊，太久不玩了啊，宝宝都没吃元宵，快点啊，趁着有话题赶紧自己装下逼啊。这虚名我跟你讲绝对够用啊，数字今年能吃到1600。接下来轮到浪勇了，浪勇就 BBQ 了啊，懂了，你是来炫富的。哼啊，攒够钱啊就升级。怪血咋这么多呢，一个没死。完了完了，梧桐赚翻了。那也是有风险的，赚钱的同时它是有风险的呀啊。又不是捡钱，凭本事赚的啊。这神器很轻松，换个虚弥弹，爆还没人家不爆多，他超级战役，那不刷超级战役就是我多了呀。